大家见过这种空调排水泵？有没有安装过这种排水泵的？今天客户他说他这个溢水口这里这个水排不出去，总之就是不管怎么弄，它这个水就是排不出去，可能是溢流的水位那个水管比较高，所以他就在网上买了一个这个排水泵回来。像这种我还是头一回装，也很少遇到要装这个的，但是现在的人真的是太聪明了，很多东西他都能想得到。像装这个也是比较简单，就是后面一个挂码，你装平了2个螺丝，然后把这个泵挂上去。这个排水泵的话是有一个进水口，还有一个排水口，只要把这个机子给它装在一个水平面上就行。只要把这些管位给它接好，然后插线电源，开空调就4级。这里试的时候先守着它，把这个机子给它运转，只要它能工作了你再走，因为这些机子你工不工作它是不知道的，它是要那个水位到了一定，它就是启动这个排水功能。总感觉这个排水泵的话还是可以的，因为它现在也是在排水工作中了，它这个机子是没有噪音的，一点噪音都没有。装这个排水泵的话，基本上它那个水位只要到达那里，它就会自动启动机器排水。这个插头的地方叫它再去买一个转接头回来，然后把这个排水泵的插头也插在这个空调的3插这里，现在就只能临时的拉一个排插给它用着。它就是很简单的一个抽水泵原理，里面的水位到达了一定高度，然后它这个泵就启动，就是这种原理。只要我们前期这个溢水管给它留好高度，还有那些方面的话做足功课，是不用出现这种情况的。出现这种情况的几率是非常少的，所以说还是头一回装这种排水泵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